超声波多功能洗衣机，迷你防手型揉搓波轮设计，拥有涡轮、超声波、气泡等清洗模式。洗衣机满足用户约1000克洗衣量，用户可根据洗护需求自由选择自动清洗、或涡轮正反转、超声波震动、气泡等单独的清洗模式。当洗衣机清洗30分钟后，会启动智能断电保护，需断电3分钟之后，重新连接电源才可继续使用。另有 B 款自动调节版洗衣机，接通电源自动启动超声波震动与涡轮清洗。洗衣机适合轻质贴身内衣物、轻薄小件衣物的清洗，轻松解决用户外出旅行洗衣烦恼，让洗衣变得轻松智能。